戳红色小果实时，就像在戳小汤圆，长辈们做得不亦乐乎，回去也能够跟孙子有共同的话题。中寮乡乐龄学习中心规划手作课程，利用青黏土制作过年应景的小盆栽，希望透过手作 DIY 训练长辈的眼力及双手灵活度。做红果，因为过年快要到了，这个红色的话长辈都喜欢越鲜艳的颜色。超轻土，那超轻土它干了以后，它就有点像泡棉、海绵这样子，那柔软，那长辈在弄的时候，它也比较不会那么吃力，会让他们回家的时候跟祖孙有共同的话题，训练他们的手眼协调。然后他们其实长辈刚开始都很排斥比较细腻的东西，所以我们是让他重复的练习，然后到他们能够去接受，然后到他们能够自己去完成。我觉得这个是找到他们的自信心。手作课程进入了第三堂，在老师耐心的指导及从旁协助下，从一开始的排斥，透过反复练习，长辈们越做越有兴趣。虽然年纪大，在做的过程中眼睛有些吃力，看到一个一个手作完成的作品，可爱又很讨喜，就相当的有成就感。很高兴做这个过程，我们很高兴，不会那个那么迟钝，大家头脑会好像有运用到，大家都很认真在做。然后我们再做另外一个层次的那个发展，另外层次就吸引漂亮的颜色，那颜色上下去以后还要再一堂课，我们就把它完成。长辈们充分的沉浸在手作的乐趣中，过年就快到了，家里摆上红色的小盆栽，不止相当的喜气，也能够美化居家空间，促进长辈们动脑与活络身心，延缓身体退化的情形。哎呀，过年要搞，就是老岁仔人拢爱较鲜艳的啦。那是我就足爱红色的。老师真细心，温温啊教安尼。大家头啊拢，大家拢讲我未晓，我未晓。其实做咧就会晓啊啦。足欢喜啊！做这会当手脑并用。这啊训练手啊，训练头壳。嘿，大家拢真爱啊，就是。后来家安尼较袂无聊，安尼感觉有趣味安尼。中寮乡乐龄学习中心在课程规划上总是不断的调整，让长辈们都能够快乐的学习，提升自信与生活品质。记者洪一伦，中寮乡采访报道。